下水道堵了怎么办？疏通下水道工具，一起来看看带来的介绍吧。下水道堵了怎么办？可以试试下面几个方法。苏打加醋疏通法，先把半杯熟苏打粉倒入下水道，再倒半杯醋，苏打与醋中的酸发生反应后，就能去除管道中黏糊糊的东西。热水加洗衣粉疏通法，厨房下水道发生堵塞时，可将水兜里放入热水，加洗衣粉冲下去，管道就能疏通。铁丝疏通法，找一根直径 0.5 到1毫米的铁丝，3到4米长，从中间对折，然后拧成一股，然后在单头的那边，把2个头朝不同方向弯一下，然后把这头伸到下水管中，抓住另一头，一边往里顺一边朝一个方向拧进，如果遇到阻力拧不动了，也伸不进去了，就往出拽，杂物就能勾出来，反复几次基本能疏通。原木疏通法，先把一根直径接近排水口的原木插入水管中，并在水池中放入一定量的水，不间断的迅速上下抽动原木，在吸力和压力的作用下，管道中的污物就会被冲走。打气筒疏通法，厨房下水道发生堵塞时，可将打气筒的胶管塞入下水道，再放入少量清水，不断的向里打气，管道就能疏通。利用水压疏通法，取一根直径为10毫米、长1米左右的塑料管或橡皮管，一端紧套在水龙头上，另一端插到水池的堵塞处，用布绕在橡皮管外，塞紧水池的下水口。打开水龙头并拧至最大，水的压力足以将堵塞物冲走。疏通下水道工具有哪些呢？弹簧钻头，比较传统的方法，有一定技术含量，毕竟用到了现代工具，感觉跟以前补牙用的钻头的原理差不多，但是有一定的限制，就是弯管的地方多了，就不好用了。疏通器，地摊上买一根2米的管道疏通器，在头部2公分处做一些弯曲，一边放水，在出水口深入疏通器，边摇动边往里伸进，再在进水口深入疏通器，边放水边输进，反复几次能好。同时今后应每隔1星期进行疏通一次，如果专业人员来了，可以先用人工的方法，不要倒水，也可以把水池围住，防止水飞溅。当然其他东西得放好，还有你得保证短时间内疏通，不然气味很大。皮塞子，下水道里面存满了水，用皮塞子用力下压，然后猛力一提，这样就会形成一定的压力及抽力，有可能会把堵塞的杂物冲开。但是如果塞得太死，恐怕只有蛇形管才行，也可以用上面提到的铁丝，不过这个既贵又不好弄，最好找人来疏通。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记得点赞关注我哦，每天持续更新生活小百科。